哇，这个天气真热，台风马上就要来了。现在利用暴风雨来临的平地，我准备去捞鱿鱼。现在是肯定有鱿鱼的。风平浪静的时候，我要利用这个时间去发一笔小财。走，我带你们去捞鱿鱼。快点啦！等你那么久，你要挡住我收鱼牌啊！台风来临了，你挡住我发财了吗？哎呀，哪里有挡住你发财？走啊，伟哥。台风以前我们放鱿鱼网，这样子的话鱿鱼会比较多。现在我们开始放网，把那个网放到那个鱼排的下面去。一个灯是1000瓦，周围差不多是有大灯把它照亮了。那个水里面会有小的灯在水里面，鱿鱼看到灯光发光的地方，它就是跟着这个灯光游过来了，所以它也叫灯光鱿鱼。等一下放完网3个小时以后，我们就开始起网了。起完网了以后，明天早上我们就把这个牌要拉到避风港去了，不然台风要来了。看我发财，看我的鱿鱼有多少。浪费青春得到这趟未知，其实你我之间。现在开始准备起网，看一下运气好不好啊？先煮开水，等一下就这样捞上来，一边捞一边吃，好，我去煮啊，你捞啊。那会幼稚，未惧怕风雨。为下那件衬衣。发大财！那个真的，那个台风来的运气真的是很好，全部都是，大家看，全部都是密密麻麻的鱿鱼。爽不爽？是不是精不精彩？哎，那个是墨鱼。哇，发财！全部都是鱿鱼。听到鱿鱼的叫声了吗？听到鱿鱼的声音了吗？发财。一点点。有就这里捞了，可以打包了，称。来吃鱿鱼了啊！来了！哎，你要那么多给小直到终於失去彼此靠倚。哎呀，芥末太多。芥末太多。是吗？我吃了好多了吧？来，那个给你吃啊，吃了聪明的。真的很大。好了，打包。给你吃，打包了。都开始把这个鱿鱼一盒一盒的打包好。你鬼了吧呢？你看这个很小个，没有关系啊，这么小，一口一个。它在发光，大家看，你看它全部都在变颜色。捞回来的鱿鱼，我们就这样子现场打包，大家都可以吃到又新鲜又原味又不缩水的鱿鱼的口感。捞完这里的鱿鱼，我们要继续放网下去，继续捞鱿鱼。等到明天早上的时候，我们要把这个鱼排拉到岸上去，拉到避风港去避风了。台风要来了，这样子打包出来的鱿鱼，它不会缩水，不碰水，不泡水，吃到鱿鱼是新鲜的、原汁原味的，而且很甜，很鲜甜。弟弟，我们出去玩了，去小卖部了。别，
阿婆，哎，那个你就在这里玩是不是？啊，对啊。那我和阿 B 出去了。好。你等一下回去的时候带一瓶生抽回去啊。好。我和阿 B 去赶海了啊。啊好。啊，好，妈妈拜拜。啊。四哥不在，你抱一下啦。抱个鬼啊！有螺，猫眼螺，纹头螺啊，这里一堆的螺，就2个大的。哎，搞到半天是个哑的，所以那些螺也很会掩盖，真真假假都有。我这里没什么呀，阿 B 遇到有没有啊？有没有啊？我这里没有什么呀。有。有啊。哦呦，喂，我这里也有一个。可以有，可以有，大那个小牌哟。哇，那个大，你看那个肯定大，你看就知道了。哇，我拔断了，这个根都拔断了。这个可以。我也可以啊。哦，哇，真的发财，一堆螺。都估计这个大的又是骗我的，真的是骗我的。那个小，这太小了，不要了。捡到2个。威哥，这里。哇，看，所以你要往外面找。哎，这里又一个，它是这么跑的啊！你看老花现在还里面。哎，断了腿了，很有意思了，这个抓螃蟹啊！哇，你们的眼睛，它很聪明，在一起跑。哪里？那里都能抓到，你太厉害！我怀孕了，真的，你把它抓回来了，露露，不要了。喂，这里我一个，我太小了，这个，威哥不要了好不好？太小了。不要了，我找到一个大螺，蜘蛛蟹很大哦。喂，不要，干嘛？哦，大草鱼。哇，发财！哇，今年肯定有冬天有八爪鱼。可以哦。30号，它眼睛长到你头上的嘛。哇，这个太小了。太小了，不要。这来干嘛？回家找你爸妈。回家啊。啊！全都是螺，哇，发财！大的纹头螺。哪里？我抓住我，哎呦，那么重。哇，断了，它跑得很快。30啊，抓到2个，30。有吗？哇！就遇到一对八爪鱼的这种，母吧，啊，它很厉害哦。你看，15块钱一个啊，继续找，遇到一个，哇，放屁，哇，不要放，哇，又一个，75加15，95。慢点。啊？有龙虾。螃蟹？没有啊！快点去捉你螃蟹啊！我看到了。哇！可以哦。你一过来我就没法拿回家。可以。还有。哇，你这么厉害的吗？可以卖钱。还有啊，4个5个了，5个。我说这个有点小啊，不要了，这个有点小，让它长大一点。回家。那种龙虾很喜欢在那种很大的洞里面的啊。哎，跑到哪里去了？哦，这里。又一个，多少钱啊？105。105了，105可以。数学那么厉害呢？我还念首诗给你听的，还可以。我上次出来的时候，我也遇到一个，就一个，没有那么多。要不要过，阿爷？要不要过？要啊。9个。好，谢谢。喂，汽水你不要算我们钱呢。
做个一焖生蚝，简简单单用一餐吃一顿饭。生蚝用生粉洗一下。谁更被对方衰索？在你一鬆一緊中散了悠長，如終的終這個沒有回來，生抽都沒有，你們在那裡。係。即係今日放，聽日又到嗰邊啦。啊！我老公買到東西了嗎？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。我下午出去，我說我叫他給我買一瓶生抽回來。我飯都做熟了，你還在這裡，你回不回家？你還在這裡啊？給我弄，哎呀！不玩水哦，嚴啦，搞濕衣服啦。衣服搞濕了，哎呀，換衣服了，爸爸拿衣服過來哈，來，過來，多不多？不多，不多，前面一個。哎，阿姨，拿點冰是不是？啊，那裡，吃飯了沒有？吃飯沒？來吃飯好不好？吃點飯好不好？啊，打冰飯。啊，今天賣了400塊錢。八寶魚15塊錢一個。哇，價格可以哦。是啊，現在少嗎？是啊。燕哥，聽說你每年潛水要賺不少錢哦，潛水高手哦。沒有，每天賺個毛啊！你不要賺到錢，我又不借你的，是不是？是每天抓螃蟹也很厲害，我知道拉青蟹，是不是？我天天出去啊。天天都出去，那2天。這幾天我都出去。什麼時候帶我去？你想去啊？是啊。等一下我跟你一起去好不好？一人分1點咯。我又分2個，把2個螃蟹吃就可以。分3個給你。不要這麼小氣哦。我才做幾個而已啊。走，我們說走就走，我回家吃飯，吃完飯就我去換個鞋子好不好？好，可以。走。哇，有流哦。尾巴啊。有一個小蟹的。這裡有個螃蟹。哎，跑。哇，一來到就捉到一隻。哇，煙仔蟹來的，給它填出。你看前面那個手。這個就是煙仔蟹，看到沒有？什麼是煙仔蟹？很多人都不懂。就像我們家賴淑妍啊，沒有交過男朋友啊，然後沒有結過婚，沒有生過孩子，這種它也叫處女蟹。你像這種膏蟹，就像小魚一樣，已經生過2個孩子了，已經是老女人了，它就是煙仔蟹。螃蟹發財！哇！哎呦，可以。不怎麼肥。水蟹。水蟹，這個給我包多了，你其他的賣咯，好不好？好厲害你。肯定啊。哇，可以。小魚，你知道這個洞是幹嘛的嗎？螃蟹洞啊。不是，昨天我挖了2隻螃蟹出來。2個螃蟹啊？啊，這個就是螃蟹洞來的。哦，這裡有個螃蟹洞啊。哇，它跑進去了。哇，它真的往裡面跑。喂，阿彪，喂，你那麼大個螃蟹不挖？很難挖，很深的，挖不到它的。哇，無底洞哦。很深。哇，無底洞。這個比來，我放個屁，它就出來了嘛。帶個挖機過來挖的。放點草，它就不會在裡面打架了，不然人家都打。快點啊！等一下漲潮，這裡就很深，水就很深的了。哪裡？抓到了！哎，又是煙仔蟹！哇，今天發財！看到沒有？發大財！這裡還有一個。看到沒？哇，可以哦。煙仔。抓到了。給他拋了。沒有，我們就回去了，好不好？
12点就回去，我不。你不回去吗？再找一找，喂，螃蟹腿耶！遇到好多这种螃蟹腿，有吗？没有。没有，走了。好。昨天晚上抓了几个螃蟹，今天一大早把它煲粥了。这个是个水蟹，水蟹煲粥是最甜的。哦，还好哦。烟仔蟹，如果是有小朋友缺钙的小朋友哈，多吃点这种螃蟹是很补钙的。提前煲好的粥，粥里面放2片生姜，放一点点大菜，其他的香味，再把我们的螃蟹全部倒下去。这个把火烧大一点。放点盐，点葱花。去叫姐姐吃饭，爷爷。好。可以，而且啊，很鲜，鲜到掉眉毛了。那4个不能吃，不能吃肉，很好吃哦，老公。小雨啊，昨晚发现那么多螃蟹洞，我们下去带个工具去玩玩。你昨天为什么不带工具？姐姐，爸爸和妈妈出去赶海了，等一下就回来了。如果舒妍醒来了以后呢，你就给他把尿片换了，给他和来2个人出去玩啊。那你们快点回来，我怕我搞不定他。妈妈相信你可以的，2、3个小时就回来了啊。好不好？姐姐棒棒的哈！快点，我们走了啊，拜拜。這個你今日都出去啊？係咁，你2個女唔使唞咩？哇，你唔知我依家嘅大女叻。放暑假了以後輕鬆很多，四哥。阿哥，有沒有啊？沒有。他又騙我，他可能他要是那邊有，他在那邊幹嘛呀？阿哥，有冇啊？小小啊，水裡面早上岸上，你看，阿姨有沒有啊？沒有，都說跟我說沒有，我就要上去。哇，那個青口很大個哦，哎呀，很大個啊，老公。這裡有個螃蟹哦。哪裡？對。抓到哦。可以了。在家1天不上廁所都可以，一出來就不停的上廁所。起來啊！發大財，發財，發財！啊，不知道有哪它？喂，啊，看毛血旺哦。毛血旺，昨天太吃多了。血蛤蜊，毛血旺，毛血旺。你娶了湖南老婆，怎么说到重庆菜了去？喂，哇，好痛啊！好，夹着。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哪里故意呢？螺跑到哪里去了？這個螺的。我不要這個啊！要給他嗎？是啊。自己他說。他進了這個。不知道那淑妍他們醒來了沒有？不知道德娜搞不搞得定他哦。
现在先打翻了，不要告诉妈妈用在这边，好不好？哎，螃蟹。哦，怎么那么小个的今天？安花，大爪子、小爪子你去抓。哇，这里有个螃蟹，有个螺。哪里？哎呦，哪里有螺？那螺呢？哇，可以，又一捡到3个了，今天。文头螺、辣螺，哎，螃蟹，好看。哇，哎呀，很大个哦。来这边赶海不能够裸，只能蹲着跑。文头螺，很多螺一定要放石头蹲。哇，难怪那个阿姨阿叔说没有，以后他们说没有的时候，我们就来；如果说有的时候，我们就不来。今年应该有辣螺了。它已经在产卵了，看到没有？哎，那里都是那些文头螺啊！你看我这里一堆螺，不注意就发财了。老公，啊，螃蟹，南瓜蟹啊，螃蟹，老公。我都说要蹲着老呀，猫眼螺，1个、2个，这里1个、3个、4个、6个、7个，这里有好几种，好不好？文头螺、猫眼螺、辣螺，看到没有？3种螺。阿别，走了，演了个什么东西哦？哇，这么多螃蟹，这么多螺啊！你一个人演的比我们3个人还多，一桶多，我都找不到几个螺，原来都是被你在前面演完了，都还没有你一个人演的多。那个阿弟还刚才就要拉屎了。拿着手机慢慢。咦呀！哎呀，哎呀，你什么时候起来的呀？哎，你不叫我了？走了，我们去卖东西了。走，去卖东西了，走了。姐姐，虽然你今天没有出去跟我们赶海，但是你帮妈妈看书也是有功劳，所以今天我和爸爸卖的钱也给你拿了。好，谢谢妈妈。走吧。好吧。啊，回家做饭了啊，回家做饭。走。今天的螃蟹已经有人拆盲盒，他们很喜欢拆盲盒的。他说拆盲盒就是他说小鱼，你今天赶海的所有东西我全部都要了，对吧？不管你就给我报价钱就可以了，不要告诉我有什么，不要告诉我。呀，你不管你老婆了吗？你要抱一下。来。啊！四哥你要跟我嘛？干嘛呀？喂，石矮，发牌。你们拆盲盒的时候要不要这种哦？到时候你们看到视频就把自己的盲盒把它放到评论区，听到没有？这里还有一个。2个吗？这个更大。可以啊。哦，这个可以。是不是？这种螺。它吸了很多那种沙子哦。放水。文头螺。对，哎，哎呦，她在那里怀孕，快要生了。放它在这。来，小鱼，又一个怀孕了，花蟹，怀孕了吗？哦，可以，很肥耶。哎，这里的螺都很大个。啊，好多的那个幽灵螺，哎，幽灵螺要不要？要。还有1个，2个。哎，那里是不是一个螃蟹啊？哇，发财！诶，断了一个腿。没有。长回来了。哦，这种又长回来了，快，很大长腿。
是个美男。哇！哦，真的可以3个螺，抓不到吗？抓到。好了。好哇，那个才漂亮，那个才是美男子，哇，好肥哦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就像阿平的那条腿一样，你看。哎呦我，没，小心一点。一看就看得出来，这个是阿 B， 这个兰花蟹是阿平，这个被我抓到，还有一个，哎，那个跑了。哪里？哇，可以。别说现在螃蟹谁？这里楼里2个大螺啊，小叶。螺啊！天哪，发大财！哇，大不大？巨无霸。你看。啊！哦，跑了。啊，对，老公他摸了我，可以。啊，可以。你为什么要当着我老公的面摸我？那就是的，螃蟹。走了，我生气了。你老公都不生气，你生气？哦，出来了。哦，可以。今天的螃蟹螺发财了。兰花，手都断掉。这你都被发现了，哇，怀孕，那个不行，放掉。为什么？你干嘛？哇，了不起哦！我们都拉了1桶了，你看，了不起哦！你看，哎，干嘛？辣螺。一窝吗？这一个都可以。哇，3个。走了。下次一定要来这个地方，这个是个宝地。啊！卸了以后就放在这个筐里面。好。绑好了。看鸡。刚好1满箱，把它冻起来。哦。行不行？哎呀，我老公厉害，点赞呢。都爱我了。真的，我老公那么厉害的嘛。你不要说这些话，你就是要我做事而已。哇，你看这个，我成功了。对，好漂亮哦。好，这个拿来煲汤。再放下去，再炒一下。为何冷落至此？曾然愛得多真摯，像降下血絲。但相戀一世太諷刺，重讀某段句子，如贈我美好恩賜。放任，哇，哇，它的鱼皮很 Q 的，这个鱼肉很爽，没有一点点刺，不用入骨头，你觉得好吃？好香，这个鱼比较好香。很弹。那今天去赶海，才卖150块钱。但是我们赶海的时候，老公啊，我们觉得挺多东西的，但是回来一称，那个螃蟹就3斤，肯定又是被阿比偷了。你干嘛呀？松手啊！我松了。对吧？出去赶海我把了。树叶放在这里，你帮我带一下，我和4哥今天要出去。哦，好，帮我抱啊！走了。哎呀，你牵着我吧！哎呀，真的是你跑那么太久没有出来，太兴奋了。哪里有个螃蟹？
走了。哎，干嘛？有袋子。有袋子。哇，好多年没有遇到了。哦，拔断了。哇，发财发财！大个了，好久没有遇到了。哎，OK，哎呀，都断了，断了，很硬，它那个是。哎，这里有个螺。什么？哇，小螺啊，发财！可以可以。对吧？啊，你看，袋子都是。哇，哇，一个，两个， 3个。三个，哎，四那边个，五个，那里六个，哇，发大财！还有螃蟹啊！哎，喂打我，他打你打得过我不？哇，可以，拔不动，我来拔，走，急呀，你拔得动，我拔得动，我不信。我。啊，发财，断了！没事啊，你还真是的。哎呀，那个袋子，哇，那个跟都断了，啊，发财！这里都爆了。发财！哇，这里吹得很干，摇一下就出来了。哇，又吸进去了啊！看，你看又合并了，继续。哇，你看刚刚景哥，你有没有看到它那个肉很丰满？然后结果它自己就合并起来了哦。又有一个。蟹带鱼了。哇，好久没有遇到哦，那个肉好肥，里面还有一个螺。好，再找一找。哪里？我在找啊，你们带着拔。好。一桶的发大财，你好多。哎，什么？响螺。哇，什么东西？你看。哇哇，发大财！哇，一桶螺！阿平，你捡到有青口吗？有。哦，这里又有一个，有吗？我来了，很肥。这沙子里面都长青口啊，现在。是啊，我这边也有。哇，手掌大。哎，螃蟹！你看，我都说不回了，是不是？回了，又有一个。拿还是我拿？来，好大个。我都说不要跑喽，不要回家喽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，你看到没？压住我了！快点！拿你干嘛呀？松手啊！我松了！好了啊！哇，那个还压到我的那个血管那个背那里了。哎，龙虾啊！两只从里面跑。哦，还有一个小螃蟹。哎呀，好可爱哦！哦，龙虾宝宝啊！那么小，可能刚刚生出来没多久。两个龙虾刚刚出生的宝宝，他们都是一堆的哦，还在喝奶呢。回家找妈妈。哎，那一窝龙虾真的可惜了哦。走啊，这个。这是袋子。好肥哦，看。袋子，它冻好啊，放在冷库去啊。我带熊岩。